后来咱来看一下下骹的这个管路哈，咱这铝合金哦喷砂黑的管路已经装好啊。哦，啊，这个泄压阀哦，咱就是到底这个下侧这个，因为这空间较拥挤哈，所以讲咱有个给这个安全的这个吸棉哈，就是防止有这个异音的发生。啊，这个是进中冷器，好、哦，的管路。